是3月3号啊，2023年啊，马自达 BM 什么车哦，個輪毂個輸我1-2位啦，我個位啦去卸下山毂，還有輪毂這個我卡關啊，幫我卡下一點，然後卡關這個是5股4股也沒有辦法，哦，不是很卡，哦，這樣 BM 馬自達，哦，修理車方面價拿給我經驗，那麼修理車方面你給我會經驗，你證明他沒有做過 BM 馬自達，哦，他公司他換那個新車，他跟我講。哦，你換新車公司換不完也是一樣哦。風一卡小輪毂就會下哦，風卡，你們加零工的卡機器離沙個，哦，這輛公司還沒有換還是換孔貝色前車啊，大車小車都是一樣啊。哇，方面不一經驗，然後這邊來示範我，你每個夾卡過力，哦這樣，馬自達 AMG 啊，看嗎？哦，那個輪毂有沒有？輪毂已經有了哦，表背給你看，這樣子經驗哦，還有很多方面，華人什麼種族都是一樣。哇，沒有坐過大輛車，小輛車沒有坐過，沒有看過。BM 馬自達我看過，不要看我看看 MV， 歐力士什麼啊 ，MV Fire 啊，歐力啊，連波吉尼啊，哦，冷氣，然後它最容易存掉的。哦，你可以把这种好车放到家里，可以看轮毂有没有？是这边挖不啊？有些马人开机器离沙克，看看轮毂有几公长？有这样长可以啊。哦，不管我的事哦，他公司没有做过关，还是换孔贝色新车。啊，孔贝色那个新车新，啊，就换他新车。哦，他轮毂不要卡冷，有几个不够你们做，知道吗？哦，这公司不会给你看了，哦，表没有事。哦，有漏没漏不知道了哦。有漏2-3天就知道哦，就下雨天，我跟你们讲啊，你们最好不要过，为什么？它的电板有盖上面，电板是在哪里？我给你看，哦，大车小车，然后它没有鸡眼，哦，现在越先进的东西哦，你最好不要过水，你过水肯定存的那电板啊、新车啊，哦，跑不掉的。哦，这个叫电板，我给你看，我差不多要关10火了哦，修理方面。不管什么种族都是一样的，马人、华人、英国人都是一样的，看嘛，这个叫电板不可以过水，我看很多新车不能过水的，我看公司啊，这个一车拿去做啊，没有过千你不用讲的啦，它一粒孔便是2-3千呢，哦，他的公司我不要跟他洗，哦，有很多东西做不完啦，哦，还没有完个关，哦，时间盖也是要做，哦，就好像马自达 AMG， 不管什么模特我不要管它了，这种模特。哦，你身上还没有5000块，你不用做啊！我说讲，他换了什么东西？换皮架，哦，换新车，孔贝色的新车，孔贝色它做不完，公司要做完还有用哦，时间盖也是要做的，哦，还有很多种子全部不会，嘎舌嘎面没有看过，我说讲，啊哈，你没有看过怕什么？老板，你这样可以油啊，用个50千啊，啊妈个，用10千个，几多钱啊？也有1万就够了哦。哦，他个公司全部很贵的啊。你身上啊，跟你讲啊，苦做啊，一辆马自达啊，80千换黑油做其他个80千我没有本事做啊。他妈，有一家这种车有这样容易啊？看嘛，他公司哦，他没有油啊，没有办法啊。哦，车款都是一样哦，他用电脑 set。电脑什么问题就换，你没有钱你不要换也是可以叫的哦，轮毂一定有。这种孔贝色要休息是很难搞，下雨天哦，镜子也是蒙一点的，看嘛。我不讲镜子全部蒙到关啊，它几个股哦，它几个开到关啊，5股4股，你别给我赢过它，你别不公车给我赢过它。我车没有油啊，没有办法哦。旁边刚加，旁边每天要扣我的时这么，我不怕，然后我最怕是马人刚会出，每天靠骗社会人。什么种族都是一样，是你们自己没有做过。我做过的时候，我不要哦，我不是自私加知道吗？是你们自己靠机器离沙个，人家不用机器离沙个啊，风靠起来一点，然后它轮毂不会下个啊，下个4股就没有啊，它不下3股了，然后卡关，就叫你们冷气不要卡完了，卡20股可以了。好，就谢谢大家，你们尬车尬边有看过吗？轮毂有冷就好，没有油啊，这样车很吃油啊，喝滚水啊，人家讲。不一下就是不一下，
哦，我讲个拿了什么身份，你们自己看。我人不是处女，有时他们做人去吃三周没差，然后做尬舌尬辩，你们几句话看看一两。我每天看到我都不要讲啊。现在车主这是马拉保命做的他不会，他请教我。有些保命忘了新车，都是假的你公司没有做到关，你要做一次过。老板，你黑油不要忘可以吗？可以，用点要存200块钱过本了它里面没有车啦。这种车要去保健，有时禁止会拔。先说明天车类 sport 没有8把禁止8把 A 杯，你们要去保健的，很贵有就好了啦。车没有油没有办法。卡不累，死火按哪里？按自己手持。死火了。看我给它关掉和冷气先 ，off 掉先。给它关掉，这样好了，这样难拿。方面你要考000个师啊。到现在还学不会每天骗马人可以马人很容易骗的。这个如果有些华人也是容易骗，他们有些不会做，5万6万尬舌尬辩没有看过，看我所讲的这种款它是走显色的。老板，保养令问题你们开机器口哪进水，开机器洗口令会不需要时间盖，你们整个要测出来的公司时间盖也是要忘，没有黑油不要忘你们要会了解。